他家的冰碗冷面和锅包肉是必点的，那个碗。哎，走啊，上延吉吃冷面。嗯。哎呀妈呀！装的满满当当的，哎呦我天哪！出发！哎，绵绵，快，停一下。啊，绵绵怎么在这儿呢？拉着他。他也去啊？上车。哎我的妈 ！Hello， 太热了。斜跳，400多公里，走。爷，录你呢，他在那儿。对。咱们上延吉吧，姐。对。嗯。我看这不是延吉，这不是。我看这边风景不错，走哪算哪呗。我们吉林省内居然有这种地方？不知道吧？不知道。哎呀！哎呦我去，这边水，可以啊！哎呦我，你这多凉快啊！哦，这好凉快啊！哎呦妈！就扎俩帐篷在那儿，行，天幕不用扎了。没事，咱白天往这一待行。行。再去这个。喝上了就。这么快就支起来了Hello， 家人们啊，现在我们是《荒野求生》的第1集。哎呀，太好了 ，OK， 好了，太帅了啊！哎，这天太热了，我这一直出汗呢。拿纸巾擦汗。哎，你这纸挺柔软的，还挺厚，你咋囤那么多呢？今必需品嘛，我就买了好多，这一单呢都没有9块9，还有这些实用好物，便宜又好用。这么便宜啊？在哪买的？我对比好多地方，就抖音商城买最便宜了，除了评论区就能买同款。你进商城搜“夏天省钱实用好物”就能买，还有人花1分钱就拿下了，你赶紧去试试手气。好啊，我也去看看。小蘑菇，好可爱哈。这是一个小天幕，看到没？啊，一人一个屋。一人一个屋。啊。出发。哇！老韩子游上了，他呢？人呢？没事，我这穿泳衣没事。啊！我找你找半天。你干啥呢？太嗨了！欢迎来到吉林，耶！这地方真好，多买。吃烤肉。干什么？走了。是啊。上班时间。我想卖你养我。我巡视一圈啊，12点了，白胖还在看电影。这个是他的房间，这个是我和绵绵的房间，这个是报告的房间。睡没睡呢？啊，铺床呢？啊，你怎么还没睡？铺床呢？铺床。这个是韩教练的房间，啊，在这儿呢。你也没睡呀？我还得准备睡了，我都准备好了。晚安。拜拜。我刚才巡视一圈，他们还没睡呢。咱俩的两室一厅大哈，非常大。你在外边住过吗？没有。多好啊！趁着你们年轻啊，真的应该多出来走一走。睡吧，晚安。晚安。